我觉得你和他的关系不像，那他既然这么喜欢你，不如你把他买下来，带回家养起来。 小寒，你可真是个好人。我才不是什么好人，因为我也动了歪心思。你为了占我的便宜，使出的花招会太多。这叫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为什么要骗我？ 你就没有隐瞒吗？你的过去，你的故事。你应该是我姐的继父。我想萧寒应该没有心思陪你。你还爱他吗？没有什么爱不爱的。你不应该为自己活。很开心。我感觉我又年轻。 我是真的爱他，你的爱比命还重要吗？你爱我吗？你爱过我吗？什么都是假的。